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2年12月6日，星期二。这个视频呢，又是一个新闻联播，一共有10条新闻。今天这10条新闻呢，是非常有意思啊，尤其是后面。前5条呢是关于俄罗斯的，后面的5条呢是关于中国的，尤其后面的那5条新闻呢是很有意思的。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关于俄罗斯的这个5条新闻都是什么呢？第一个新闻呢就是乌克兰呀，现在他们又见招，他们就派出来了3架，起码是3架是喷气式的无人机，然后就去攻击俄罗斯的军用机场。那么俄罗斯的防空系统呢，就 detect 到他们这些个无人机，把他们都击毁了。但是呢，他们仍然是对俄罗斯的机场呢造成了伤害。根据有的媒体报道呢，说甚至还有人员的伤亡，说有3个俄罗斯的军人死亡，还有4个受伤。那么俄罗斯呢，当然是会进行报复了。俄罗斯马上就用他们那些导弹什么的，对乌克兰的17处的军事目标啊进行了打击。俄罗斯的国防部说呢，这17个目标无一例外，全都是被命中。那么这件事情呢，引起来了西方的极大的震动啊。因为西方这段时间啊，貌似哈，他们提出来有点儿，我感觉哈，有点儿是希望这个乌克兰和俄罗斯进行和谈的。尽管呢，美国好像他们的举动呢和这个和谈的意愿呢好像又矛盾，但是呢，毕竟是好像是有这个意愿啊。那么乌克兰他进行了这么一个行动之后呢，我看到美国的媒体呢就在抨击这个乌克兰，认为乌克兰的这个行动呢，它就是一个很危险的，就是一个找死的行动。用他们彭博社的话说呢，这是一个新的和危险的一轮攻击，是一个新的很危险的。说北约现在呢试图要安抚这个基辅，那么现在基辅呢就不承认这个行为是他们官方的一个行为，说他们政府呢并不知道有这个行动，他们事先呢并不知道。这种可能性有没有？我认为好像这种可能性，如果是真的的话，这就说明乌克兰的政府啊，包括他的军方，他的内部呢，他是失控的。这个泽连斯基呢，他对有一些人呢是失控的。本来乌克兰的武装力量它就分2部分的，一部分就是他的政府军，另外一部分呢是那个武装组织。实际上就是俄罗斯所说的那个纳粹，那些纳粹武装分子。后来这一部分纳粹武装分子呢，就被乌克兰的政府纳入到了他政府的武装力量，但是他和正规的军队呢，还是2码事儿。很有可能现在呢，他们的内部是一个失控的状态，也没准是泽连斯基的一个托词。因为要说这个泽连斯基呢，他进行一个像彭博社说的新的危险的一轮的话呢，他这个动机也是有的。因为西方现在对他的军援现在越来越疲了，就不想给他这个军援了，而且呢消极怠工，即便是已经是发话了，已经声明要给了，但是呢也拖拖拉拉。能拖一天拖一天，拖黄了是最好。所以乌克兰也有可能以这种扩大化的这种行为来给美国以及欧洲施加压力，尤其是欧洲，给他们施加压力的。我就把这个给它扩大化，将来我把这个事情呢，我刺激俄罗斯把它升级，把你这个北约给你牵扯进来，我看你怎么办。那你北约不想被牵扯其中的话，那你可能就得和乌克兰进行对话，来满足乌克兰的要求。但是俄罗斯呢，还提出来了一个情况啊，令人比较费解，就感觉好像西方也参与到这里面来了。
因为俄罗斯就说呀，在这两处军用机场受到这一次的袭击之前，说俄罗斯就发现有几颗卫星在对俄罗斯的这两个军用机场进行拍照。哎，这个卫星对它的军用机场进行拍照，俄罗斯还知道啊？那俄罗斯这个技术够先进的啊，是吧？还能监视那些卫星啊？之前的时候，我昨天不是跟大家说了吗？俄罗斯说了，说把给乌克兰提供服务的所有的卫星都列入它合法的攻击目标。这里面可不光是马斯克的那些星链，还有其他的一些卫星也给乌克兰提供服务了。好，这是一条新闻。另外一条新闻呢，就是今天我看到这个马斯克他发了一个推特。他的推特呢，他就说呀，他现在呢，为了防止他被暗杀，他都不开那种敞篷车，你知道吗？就是马斯克现在呢，他人身安全都不能得到保障，他没有说谁会对他进行暗杀，反正他现在其实他得罪人挺多的。好，这是第二条新闻。第三条新闻呢，就是关于扎波罗热核电站的这事儿。这个事儿呢，一直乌克兰方就不死心。其实乌克兰不死心呢，就是美国不死心。为什么呢？因为联合国的原子能机构啊，他们呢就提出来了一个方案，说这个扎波罗热核电站呢，由联合国的原子能机构来接手，由他们来管这个核电站。俄罗斯说不行，俄罗斯坚决不同意。我觉得俄罗斯不同意呢是明智的，因为很明显这段时间以来，联合国的这原子能机构它就是一屁股坐在乌克兰一边的。俄罗斯说我们不可能对这个核电站形成威胁，对它形成威胁的就是乌克兰。从一开始，俄罗斯能同意这个原子能机构来进行检查，就是希望能够达到一个目标：原子能机构作为一个公认的第三方，双方都承认的第三方，你来，你看看这些炮弹到底是谁打的，到底是谁对这个核电站形成威胁。可是呢，这个原子能机构来了以后呢，就是说我们不对那个进行鉴定，我们不知道那是谁打的。啊，你不对那个进行鉴定，为什么呀？这明摆着就是拉偏手，对不对？你很容易知道打到那儿的那些炮弹是谁的。你联合国，你说你不对他进行这个鉴定，说没有资格对他进行鉴定，这就是骗鬼的鬼话嘛，对不对？就好像是俄罗斯要求联合国呢，对美国在乌克兰的那些实验室进行检查，结果联合国说什么？说他们没有权利也对他进行检查。怎么检查中国的那实验室的时候，你们可没说没有权利哎，是不是？哎呀，这都是一些骗鬼的鬼话。好，这是第三个新闻，第四个呢就是。前一阵的时候呢，有网友就提出来了一些建议啊，因为中国就是说呀，对于搞台独的那些台独分子是一个零容忍的态度。我看到有的网友呢就提出来说，对于这些台独分子呢，中国大陆就应该对他们进行指控，然后缺席判决，判他们有罪，然后呢对他们进行这个通缉。这对他们来说是应该具有威慑力的。那么现在呢，俄罗斯人家就这么做了耶。俄罗斯今天宣布说，对于乌克兰第一副总理、第一副外长进行了缺席的拘捕，缺席拘捕就是批准了对他的这个逮捕令。下一步呢，就应该是对他们进行逮捕。为什么是第一副总理、第一副外长？我想呢，他就是这个第一次推出来这样的一个做法啊，试探性的，看看效果如何。如果效果好的话呢，再进一步的扩大，看看它的效果怎么样了。如果它的效果好的话呢，中国也可以如法炮制啊，对不对？缺席逮捕蔡英文，缺席逮捕苏贞昌。
缺席逮捕吴钊燮，对吧？这些个大台独们。下一条新闻呢，就是我刚才不是说了吗？美国其实呢，他们是想促成这个谈判的，只不过谈判的前提是什么？对吧？马克龙到美国去访问的时候，他就问了拜登这个问题。拜登就是说呢，他会和普京进行谈话，但是呢，前提就是俄罗斯有寻求终止战争的意愿。那谁没有这个意愿啊？那就看你的条件是什么。你要和乌克兰似的，对吧？你必须得所有的军人都撤出，每一寸土地都归还。如果是这个前提的话，那这怎么可能呢？那还用得着谈吗？我都撤出了，对吧？那么我今天就看到俄罗斯方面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他说呀，俄罗斯同意布林肯所提出来的说和谈会带来公平持久的和平的。这一个声明，俄罗斯说没错，我们同意这一点，和谈会带来公平持久的和平。但是俄罗斯需要达到特别军事行动的目标，特别军事行动的目标是什么呀？就是去纳粹化，去军事化，对吧？解除对俄罗斯的威胁。我对这事儿的看法就是，如果美国和西方仍然在支持乌克兰的话呢，这个目标就达不到。只要美国和西方还对他进行支持，那他肯定是乌克兰会坚持到底啊。有人在支持我，而且呢，那90%的那些武器我还可以到黑市上卖钱呢，是一个不错的买卖。至于说老百姓的死活，管他呢，是不是？泽连斯基哪管那套啊？他们如果管那套的话，乌克兰也不会走到今天呀。啊，这是和俄罗斯有关的五条新闻，完了以后呢，就是和中国有关的五条新闻了。第一个呢是和台湾有关的，台湾这帮瘪犊子，这帮败家子儿，我们就知道这个台湾呢老是勾结那些外部势力。像美国的议员到台湾去啊，其他国家的议员到台湾去啊，那都是台湾买单呢，台湾出钱让人家来的。那么今天就有一个消息传出来是什么呢？说台湾啊给欧洲的一个公司，这个公司呢是开疗养院的，欧洲的这个公司呢，他们这个疗养院呢就全倒闭了。那么台湾呢，一共给他投了多少？给他投了45亿新台币，倒闭了。倒闭的意思就是所有的那些钱都打水漂啊。而且呢，一查台湾的这些投资45亿呢，是来自于6家台湾的这种公有银行，而且呢，这些投资都是没有担保的。一般的来说，你到国外去投资的话呢，这个银行拿出来这些资金都得有担保。结果呢，这6家银行啊，一共提供了45亿的资金，没有任何担保。你如果有担保的话呢，还可以从担保人那儿收回这个担保金，对吧？现在呢，就纯粹的全都打了水漂了。有的人就提出来说，为什么台湾人会在没有担保的情况下给他这么多的资金呢？这是为什么呀？这就是肯定是欧洲那些议员到台湾来，然后呢提条件，我可以帮助你台湾的这个民进党啊来访问台湾，弃大陆，对不对？来搞这个这种台独，然后呢你得给我好处。你不得给我提条件，担保一概没有，你必须无条件的给我这些资金。结果现在呢，倒闭了。据台湾的媒体说啊，这还不是头一次呢。说在今年年中的时候，6月份的时候，说也有这个牛仔裤的公司，台湾也给他们投入了10几亿新台币，也是打了水漂了。你台湾，你不是说民主吗？对吧？这都是老百姓的钱哎，这都是公款哎，知道吗？现在就这么打水漂了。
你台湾这国民党，我都不知道你是干什么的。国民党执政的时候，那民进党说实在还挺厉害的，对吧？挺厉害。怎么这民进党在台的时候呢，横行霸道的，干什么都是畅通无阻的。那会儿买疫苗还说保密30年，就连蔡英文的博士论文也保密30年，真是可笑。再可笑也没有加拿大可笑，对吧？我昨天跟大家说的那个事儿，好像没有人，我看观众呢，没有人留言说这事儿，大家好像没听到啊，还是怎么着啊？我觉得我们加拿大发生的事儿特别的可笑，就是那个老兵残疾了，然后呢要求政府提供一点帮助，只不过就修个坡道而已，那坡道才几个钱呀、啊？结果呢说5年了都没有收到政府的这个回应。这政府一回应呢，说什么如果你太绝望的话，不行你安乐死吧，这叫什么玩意儿？结果一查呢，说至少有5个老兵收到过政府建议他们安乐死的这样的信件，你说搞笑不搞笑啊？还有这种事儿啊？你要求他帮助，他是说你实在活不下去，那你就安乐死吧，我们可以给你提供安乐死。然后下一条新闻呢，它倒也不算个新闻，就是法轮功的媒体啊说中国各阶级啊都想润，啊，中产阶级呢要润出国，基层离开原住地，都想润。他的意思是说呢，在中国活不下去了，啊，就是这种疫情封锁啊，让戴口罩啊封在家里面呀，这些他们都想离开。不想在中国了，这个呢，第一是纯属胡说八道。第一呢，中国可能现在没有很多人想离开中国移民到其他的地方。另外呢，如果是你真的觉得在中国活不下去了，你想到其他的地方哈，那你赶紧走吧。你能去哪儿你就去哪儿，想去哪儿去哪儿，不行去乌克兰呗，到乌克兰去当雇佣军去啊，乌克兰给你自由。乌克兰让你尽情的呼吸你所向往的那种自由的空气，当你离开了以后，你会发现中国有多么的好。这叫什么？曾经有一个作家就说呀，他说就像一座城，城外的人想进去，城里的人想出来。一座城是这样的，一个国家它也是这样的，你国家里面的人呢就想出去，以为外面的世界多么的精彩，你出去以后你就发现呢，其实不是这样的啊。出来的人，你有一些事情你在国内你不愿意做，然后呢你到国外你干啥都行啊，贱骨头。其实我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我经历过，我在国内的时候当一个法官多好呢，对不对？然后就觉得哎呀，国外的月亮比中国的亮，然后就到国外来。到了国外以后呢，我洗过盘子啊，洗过盘子，在服装厂干过。我在服装厂的时候呢，我想去当一个车衣女工，人家还不要我呢，因为我不会用那个缝纫机，然后呢我只能是做其他的苦力。我还在仓库干过，如果在中国的话让我干那个，打死我都不会干，对不对？我都不干。在中国有很多人都不干，还别说是在中国，你让一个法官去干那些活他不干，你就是法官的孩子他都不干。尽管法官的孩子可能学习也不咋地，什么本事也没有，但是他也不去干那活儿，是不是？但是我一个堂堂的法官，然后我到加拿大以后干了很多那样的活儿。人就是这样的，有时候呢你自己拥有的都不知道去珍惜。那么我们再看这个台积电前两天被美国用专机拉到美国去的那些工程师，对不对？前两天我跟大家说了，我不知道有的观众朋友有没有看到那一点啊，有没有看到那条新闻，就是那些工程师到了美国以后，他是发现被当成二等公民啊。美国的工程师呢就可以不上夜班，上夜班的活呢就让这个台湾来的人干。然后呢美国当地的规定就是，你如果你需要搬家的话呢，你有3个星期的假，但是台湾来的呢还那么大老远从台湾到美国去，只给你2个星期。还有工资待遇也和美国本地的工程师没有办法比，尽管从技能上台湾的工程师比美国的那个工程师呢要好很多，
那么台湾的工程师就在美国的媒体上大发牢骚。今天我就看到台湾的媒体，准确来说呢，就是那个赵少康那个节目。赵少康说啥？赵少康说，那不然呢？那人家美国为什么让你去啊？不就是因为人家当地人不愿意上夜班才让你去的吗？不就是因为人家当地人的工资太高才让你去的吗？不然呢？我勒个去！赵少康，还有他节目里面其他的所有的嘉宾，没有一个人提出来说人权呀、公平啊、正义呀、歧视，这是赤裸裸的歧视啊！哎，台湾那帮人没有一个人提出来这一点，这是什么呀？啊？我经常在视频里面说一些就是美国的事儿，我就说，如果这事儿在中国大陆发生的话，会怎么样，对吧？它就是这样的，同样的事儿，在中国大陆就是没有人权，在美国呢就是赵小康说的，那不然呢？我勒个去，那不然呢？好，下一个新闻呢是这样的，我看了以后呢，我就觉得，哎呀，这个天哪！怎么来理解这件事情？这个世界之大，真是无奇不有啊！啊，无奇不有，活腻了的人真多呀。我们看到那些邪教，对吧？韩国的那个统一教，啊，大 S 参加的那个教。今天我就看到，说有一个教，它叫什么呢？它叫人类自愿灭绝运动，人类自愿灭绝运动。这是美国的一个环保活动家，他叫奈特，他发起的人类自愿灭绝运动。他认为这地球上的环境现在呢太恶劣了，而且呢是越来越恶化。要想减缓地球上所面临的这种种危机，怎么办呢？啊，就得人类灭绝，人类灭绝。什么叫人类自愿灭绝运动呢？他就带头了，他是一个男的啊，他就带头自愿的做了他那个晶管的切除，就是不生育了，以不生育的方式，大家都不生育了，那地球上的人就灭绝了嘛。这是今天美国的媒体福克斯所报道的一件事情。我看到有人留言说：“那你干嘛做绝育手术？你直接就自杀了，不就完了吗？是不是？你号召自杀，领着人自杀，立竿见影，马上就减少很多的人口。就跟加拿大的那个政府说的：‘你要是太绝望了，我们可以给你提供安乐死。’好，第九条新闻呢，还是关于我昨天说那个蒙古啊，已经连续3天他们闹事儿。”闹的就是呢，说蒙古丢失了650万吨的煤，价值18亿美元，丢失了。现在呢，要求政府进行调查，要求中国配合调查。我昨天说这是怎么回事啊？怎么能丢失了650万吨的煤呢？啊，今天这事儿啊，我给大家搞清楚了啊，它是怎么回事儿，你知道吗？还真和中国有关。和中国有什么关系呢？就是中国呀，在2020年的时候开展了一场倒查20年的一个运动，倒查20年，就是一些贪污腐败的一些事情，倒查20年。这其中呢，就包括煤炭资源领域的违规违法的问题。那么，2020年中国进行的这种倒查20年煤炭领域的这种专项治理呢，在2022年9月，也就是今年9月的时候呢，中国就公布了这个调查的结果。这个调查结果公布之后，这里面就包括了中国从蒙古进口了多少煤，对吧？这些数据全都公开了。那么蒙古有的人呢，就一看中国公布这数字，就去找他们蒙古的那个数字，因为两个国家这个海关这都有数字的呀。
结果呢，就拿中国的数字和他们蒙古的数字一对，就发现不对了，不对了，就有650万吨煤呀、啊，他这个收益没有入到蒙古的这个国库里面去，正是他们所说的说丢了650万吨煤。实际上呢，就是这个钱不知道哪里去了，相当于18亿美元。那今天呢，在中国外交部的记者会上啊，有记者还问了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关于这个问题。记者就问说啊，昨天蒙古国首都乌兰巴托发生抗议活动，抗议针对的是蒙古对华煤炭出口涉嫌腐败及煤炭被窃问题。那牦牛就说呢，我不了解你提及的事情的背景，但是呢，作为友好邻邦，我们相信蒙古国政府会调查处理好有关的事件。如果蒙方提出请求的话，中方有关部门会依法依规提供必要的协助。啊，他是这样的，是因为中国的这个调查公布了这个数字以后呢，蒙古那边。哎，不淡定了，对不上了。由此呢，我就想到了哈，中国好多的那个腐败分子到了美国以后啊，到了加拿大等等哈，都被他们保护起来了。我就想啊，你们把这些人保护起来啊，如果这些人给他弄到中国的话，他们是不是能够揭露出来你美国很多的丑事儿呢？别人咱们不知道，就这个光棍，如果一旦回到中国的话，对不对？光棍就可以说出来很多美国的丑事儿，所以美国永远都不可能让光棍回到中国。好，最后一条新闻呢，就是这个舒尔茨啊，现在成了中国的代言人了。这也是在今天的中国外交部的记者会上呢，记者问的这个问题。说德国总理舒尔茨啊，在《外交事务》杂志撰文指出，人家舒尔茨写了一篇文章，发表在《外交事务》这个杂志上。这篇文章就提出呢，中国的崛起不是孤立中国的理由，也不是限制对华合作的借口。他同时提到，当前世界没有进入新冷战，不认同中美将进行对抗的观点。牦牛说呢，我们注意到舒尔茨总理的有关表态。舒尔茨就是在来中国访问之前呢，他就提出来这个了，认为你美国打压中国呢，就是不想让中国发展，你凭什么不让人家发展呢？不让人家崛起啊？就因为人家发展，就因为人家崛起，你要打压人家，这是不对的啊。牦牛说，中国坚持维护世界和平、促进共同发展的外交政策宗旨，致力于同各国开展友好合作。事实证明，中国的发展是世界和平力量的增长，是全球发展的动力和机遇。孤立中国、限制对华合作，不符合任何一方的利益。当今世界经济全球化潮流不可逆转，互利共赢是人心所向。但是呢，我从来都没有看到有人说，就是经济全球化，这不是你美国所倡导的吗？美国用了那么多年的时间来倡导经济全球化，终于经济全球化了，现在你又要打碎这个经济全球化，这是什么道理呀？美国能不能解释解释？牦牛说，中国已同世界经济和国际体系深度融合，世界不会退回到相互封闭、彼此分割的状态。任何国家都无法关起门来搞建设，脱钩断链、小院高墙，损人不利己。中国的发展离不开世界，世界的繁荣也离不开中国。中国将继续实行高水平的对外开放，与各国共享发展机遇。正如习近平主席会见舒尔茨总理时指出的，中国始终以自身发展维护和促进世界和平。中国发展同世界发展相互交融、相互成就。舒尔茨啊，我想其实呢，他是一个有追求的人，他是一个有追求、有主见的人。在俄乌冲突的初期，他的这个主见呢就体现出来了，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一下子被美国就给他打趴下了。现在呢，他试图又要恢复自我。
希望呢他能够坚持住，做对的事儿。好，我这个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